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武石家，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今天我们讨论主要问题呢是冰箱不能正常启动、不能正常制冷的问题。造成冰箱不能正常启动、不能正常制冷的原因呢非常多。我们前两期视频呢讲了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压缩机的启动电容坏了。第二个原因呢就是压缩机的启动继电器坏了所带来的冰箱不能正常启动、不能正常制冷的问题。那么今天呢，我们再讨论一个非常常见的原因，也就是说，冰箱的过载保护器坏了，而使冰箱不能正常的启动、不能正常的制冷。过载保护呢也称为热保护器。首先呢，我跟大家一起呢把冰箱的后盖打开，找到热保护器所在的位置，并且把它取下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跟大家解释发生冰箱保护器出现问题的时候一些现象。最后呢，我们取下来以后，我们再到这儿来呢，我们一起呢分析或做简单的一个测试。这是一台250升的冷冻冷藏箱，我们先过去呢把冰箱的电源先拔掉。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见冰箱的后面这个白颜色的塑料后盖，我们用一个螺丝刀呢把螺丝取下来，然后把后盖先暂时放在旁边。我们可以看见这个压缩机的顶上呢有一个接水盘，我们把接水盘拿下来放在旁边。这个时候呢，我们一定要小心，不要被烫伤。确认安全以后呢，我们可以用手触摸这个压缩机。如果刚才压缩机是启动过的话，这个时候表面温度呢会非常的高。同时呢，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看接线盒周围是否有这个烧伤的痕迹，或者有烧焦的气味。这主要是因为这个过载保护器正在损坏或者完全损坏前呢，往往频繁的开闭很长一段时间。我们一般呢能够听见这个金属片开闭的声音，还有这个打电火花的声音。当然了，还有压缩机频繁启动的声音，我感觉到压缩机的启动。我们现在呢用一个螺丝刀把这个接线盒上的这个金属片呢把它撬开。撬开以后呢，我们把这个接线盒的这个塑料盖子拿来放在旁边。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见这个接线盒里面有两个主要的元件。第一个就是我们前期视频里面介绍过的这个启动继电器。为方便呢，我们先把启动继电器先拔出来。对，我手上这个就是启动继电器。然后呢，我们再用一个螺丝刀把固定过载保护器的金属环呢撬起。这个时候那个过载保护器就可以取下来了。就是这样一个圆柱形的东西在我手上的。对，这就是过载保护器。为方便起见呢，我们把压缩机旁边的3个主要的电器元件都取下来。第一个是启动电容，第二个是启动继电器，第3个呢就是这个过载保护器。首先可以看得出来，这个过载保护器也称为热保护器，它有2个接线处，实际上就是正常的温度下呢，它应该是长闭的。当温度超过一定的限度以后，也就是超过设定值以后呢，它就断开。当温度降下来以后呢，它又闭合了，这是它正常工作的情况。在这个中间呢，有一个小的旋钮一样的，我们可以适当的调节。如果我们顺时针调节它呢，这个设定的温度增高；逆时针调节呢，它的温度是降低的，也就是可以改变调节。但是我们一般的在自己的冰箱上，这个产品处呢设定好以后呢，我们是用不着自己调节。在背面呢，就是这样一个平带。我们刚才测的时候看，就是这样贴在冰箱的这个腰部，这样贴上去的，也就是测的冰箱的腰部的表面温度。当这个温度高于一定值的时候，这个里面的相对热敏开关呢，它就断掉了。当这个温度低下来以后，这个就是闭合了。当然，也有的压缩机，比如说是旋转式压缩机，有的它的这个热保护器呢，它就是按在顶部了。按在顶部或按在腰部，对咱冰箱来讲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它两者之间设定的温度呢是不一样。所以，当我们的过载保护或热保护器出现问题的时候，在坏之前或者说正在坏的过程当中，非常明显有噪音。第一个现象呢，就是说它在坏之前，它经常由于频繁的这个
开闭这样一个过程呢，我们能够听见它的声音的，还能够听见它这个打火的这个声音，我们也能听到就是放火啪啪啪的响的这个声音。还有一个呢，我们很明显的能听见，由于压缩机频繁的启动，我们很容易听到压缩机的声音或压缩机的震动。这是这个热保护器坏了，它和这个启动继电器坏了，或者说电泳坏了，它明显的区别。因为一般说来，这个电容坏了或启动继电器坏了，它是短时间就进去，它是没有声音的，这是它重大的这个区别。接着我来测一下两端的电阻，先两个接线头搭在一起是0欧姆，然后0.4欧姆左右，数量是接通的。如果我们用一个电吹风吹这个双金属片的表面，吹到一致，使得它的表面温度达到设定温度的时候呢，这个双金属片脱开，我们测它的这个电阻的时候呢，它电阻会变成无穷大。如果这个过载保护器坏了，在常温下呢，我们测得的电阻呢会是无穷大，这个时候就相当于两个接线端呢已经断开了。我们新买一个也只要半美元或者1美元，换上去呢，这个过程呢非常的简单。但是更重要的是知道造成它损坏的原因，这样呢我们可以及时的进行这个修复。一般说来，过载保护器的质量呢是很好，因为它的原理就靠两个双金属片。双金属片在我们用10几年，对冰箱来讲，一般说来它是不会坏的。那么究竟什么原因使得它频繁动作，使得双金属片这个产生疲劳，最后呢就是脱开再也回不来这样一个坏了的这个情况呢？第一个原因呢就是说，如果我们在家里面使用冰箱的时候，我们家里面的电源的电压是过低，我们通常比如说是在用220伏，或者说230伏或者240伏这样正常电压的时候，低于比如说是190伏，甚至低于180伏，这个时候由于这个供电的这个电压过低，这样的话就压缩机的这个电流就过大，电流过大以后，使得双金属片的表面的温度升高，这个时候那么双金属片就动作，这样它过载保护器就弹开了。如果是电压经常偏低的话，那么对我们的冰箱工作呢，实际上是没有好处。解决的方法呢也很简单，那么我们就去买一个电压的稳压器就可以了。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说我们供电的电压呢是好的，电源插在墙上或者插在插座上，这个接触不好而造成的，这样造成我们冰箱通过压缩机的电流，最后到这个过载保护的电流也是很高的，造成这个过载保护器动作。第三个原因呢，就是跟我们的电流没有关系，就是我们的冰箱如果放在一个角落里面，这个角落呢通风不好，这样冰箱在工作的时候呢，压缩机表面呢始终得不到冷却，没有这个通风，使得它温度越来越高，越来越高，最后呢就使得我们的这个过载保护器弹开了。放冰箱的地方呢，一定要这个通风比较好，尤其是在夏天环境温度比较高的时候。第四个原因呢，就是说是也是跟电流没关系的，就是我们这个制冷系统的制冷剂漏了。因为压缩机在工作的话，它的内部的冷却呢是靠制冷剂这样循环来冷却的。你这个制冷剂漏掉了，那么压缩机在工作，只有非常少量的制冷剂在循环，所以呢，在压缩机内部得不到冷却，使得压缩机的表面呢温度呢也越来越高，最后呢使得我们的这个过载保护器呢发生了这个动作。所以呢，如果我们的制冷剂漏掉了，我们呢要及时进行这个修理。第五个原因呢是真正的这个制冷系统或者压缩机的过载。怎么样过载？比如说我们在冷藏室或冷冻室里面放进温度非常非常高的食物，那么这时候冰箱呢的负载呢就非常非常高，这个吸气压力就非常高，工作电流就非常大，就是通过这个过载保护器的电流是非常高，使得这个双金属片的表面发热，这样的话产生动作。这个时候呢主要是为了保护这个压缩。以上讲的造成这个过载保护器频繁动作的原因。好，这就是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
如果你有什么疑问、看法，我建议欢迎你在下方给我们留言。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见。